好，过来过来。这种项目就是纯力量的东西，那肯定是大哥何浩然还有我，不对，我们四个担当，扎题扎得比较快，还是我这边拖后腿。本身就是我们女生多，所以我就知道我们会落后，只是我的想法是在落后的距离小一点，我们能够做到这一点就可以了。慢慢慢，过来了过来了，慢点啊，放开我放开。吃饭不排队，扎题成功破墙。我自己凿的那门冰桥，凿一点掉一点。我隔壁是扎题，他凿一下掉一大盆，很快他就把自己那门冰桥凿穿了。他过来，然后我的心一下就掉下来了，因为他来了，我们就有救了，我们的速度肯定会更快了。我觉得我挑砖块可能是因为第一我个子高，可能我的受力点不一样，我不用像大家一样把手举得很高，然后我可能因为我练习格斗和巴西柔术，我会借用我的身体这种惯用的力气去发力，然后不会很累，所以我可能可以使出更大的劲，然后敲得更快。OK， 来来来，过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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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快从上面走啊！我快从上面走啊 ！OK OK OK， 过不去，头过不去，头可以摘掉吗？来，推我，推我，推我！我过不去，头！来来来，头头从里面过去，从里面小心过去，不能从上面过去吧？能过，我这展开了，为什么不能过？吃饭不排队，李桂生率先逃生。听到李桂生已经逃出去的时候，我们这边的进度还是很慢，所以我比之前着急，只想快点破桥出去拿工具。我这里有物资。那个时候刚刚找完兵，本来就很累，憋气肯定憋不了多久，我就把箱子一起带出了水面。箱子里面全是水，很沉很重。厉害厉害厉害，还有没有？好样的！吃饭不排队，李桂生率先取得一件高级装备。你可以过来拿，我也过去拿。对，你可以，你有机会。你先回来。等会儿，我给你压了。对，扔工具，扔工具，扔工具！扔掉，扔掉，扔掉！扔过去，扔过去！来，你出去！别砸，你砸我了，扶他！翻过来，翻过来，翻！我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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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！我也停了。扎题聪明啊，快快可以啊！因为我们在小时候会在农场里面给马牛羊建造夏季的农场，这时候我们就会拿锤子去打一下钢钉啊、小钉子啊，所以我对这种各式各样的锤子使用方法还是比较明白的。推，我过。
心等等，小心小心。来来，吃饭不排队 ，B 三到 B 四勉强抵挡后卫。我砸了一会中间，感觉也有点难度。然后文文姐一问我，我就更着急了，觉得自己拖慢了整个进度，所以还是换回去砸右下角了。强的时候，我感觉哇，真的他杀疯了，就是他这次真的展现出了自己的愤怒。我们一个都没招完，他能招四个，太厉害了！要打十个队，刘浩然逃生成功。冰墙根本没有动。李桂生，李桂生，收到吗？我想让李桂生帮我去砸我那边。李桂生，李桂生，哎哎哎哎哎！李桂生，李桂生，哎哎！我有带这个滤杆机，因为我要下水拿这个工具，拿这个工具，我想下去可能对讲机就不能用，然后就把对讲机没有了。起来过后就没有再戴对眼镜。
四个人都在同一间也不对，你只能一个人。我绕过去，这个另外一边是没有工具，我就赶快拿着工具绕到八号正义那边去帮忙。李桂生，进来，出去，可以，进来，出去，我们都出来了，我们都出来了。那个枪其实可以不用打的，但是我们确实是杀红眼了这里面，然后外面在叫我们别砸了，别砸了，我们里面完全听不到。来，李桂生，我们都出来了。你出去，你出去那边，楼出去，先出去，这边我和浩然来救，你们底气太大了，你过去，你过去。下面，小韩，你不要着急，你去那边帮忙吧。马上好了，没问题，停。没了，再见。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哎，这边有人吗？哎，谁能过来牵一下我？你的拍子都是你的。不要着急，稳住，这么支持。
哎，站住站！没事，队长。因为我觉得我打错了那个脚，没有帮助到队长，也没有帮助到文文，反而需要别人来帮我，真的认同。觉得自己辜负了大家。